放暑假了，今年又给我家3个儿子1个女儿做了一锅蛋糕，做法毫无保留的分享给大家。碗中打入6个蛋，蛋清蛋黄不要昏泥，放1包300克的家用蛋糕粉，里面含糖就不用再放了。用筷子搅打1分钟，再用电动打蛋器打至奶白色粘稠的状态，倒入烤盘中或者电饭煲，下面隔水，烤箱上下150度，烤1个小时。哇，太香了，一次就成功了。蓬松暄软，自己做的干净又放心。家里没烤箱，用电饭煲做也是一样的。